那重心位移重心位移其实我会觉得啦这个控闪手段其实很重要。我以前也是都只用刹车，后来我去学 SIV 之后，那个教练也有个观念就是，其实可能是那个教练的习惯，可是他说其实转弯是要先重心后刹车啊。当然这个跟后来的那个伞具的设计也有差别啊，但是重心位移后来就用的很多。重心位移看起来在空中看起来会是这样子，你就有没有就会重心就会变。当然这个是变得有点多了但是压多少那个看，因为我要找一张变很多的才看得出来。如果只是稍微挪一下，那个你是看不出来的。这个教练是说重心位移是反向还是同向？是反向，讲反向是，我也被反向这个概念骗很久，不是很久啊。因为摩托车是要压反向。摩托车是要压反向。就是当你要右弯的时候，身体是先往摩托车的右。你这逆操作好不好？好像是高难度增效逆操作转弯是高难度技巧，正常人不会用好不好？都正常人都会这样用。就是你在小时候，你刚在学习这样，就是这样。真的吗？真的。真的吗？真的啊！好啦，我是不知道，我都是直接从anyway 我们不是骑机车，谢谢。他这个就是说，其实你如果特别试一下，你在一个有高度的时候你去试，你不要用刹车，你就压重心就好，你的伞也会转360度。所以你重心位移也是可以让你的伞做转向的动作，而且重心位移的转弯它的贝壳角比较小。那这是重心位移嘛？但简单讲，就改变你的重心，导致你的伞会有运动的情况嘛。然后用脚加强，我的脚有点胖啊，这我们找不到照片了有些人会说翘二郎腿，然后说你就这样子嘛这样对不对？其实后来那个教练讲这样没什么用，为什么？因为你的大腿比小腿重，你大腿比一点，你小腿这边有什么用？所以其实他说，其实你应该是这样，你应该是把你的重心过来嘛，把大腿挪过来，它重的在这里你就这样飞嘛，对不对？你是这样子改变你的重心。这个过程里面，你的身体是会提起点的，对吧？你这样子用处不大，其实你是应该整个身体过来，脚再过来。其实你应该身体动，因为你的脚比较不好动，你的脚比较不灵活嘛，相对你的身体比较灵活在套在里面，所以你要转的时候是重心转过来，然后不够的时候大腿再补过来，这样比较顺畅。因为我想说翘二郎腿也太顺，其实后来那个教练就讲，其实不是这样。所以有些人平台里面配重，它也会跟过来一点，那个还是有点帮助。当然这个只是，所以平台有人说配重要配在前面是这样子，因为它会往前跑，往左右跑。你配在下面的话比较不会，各有利弊但是就是说，你就要重心位移的时候，其实你是在让重心移动，所以一定是让大腿动，而且你的身体会要先动，身体还是比腿重，只是说你的腿比较那个力。所以你重心位移有时候不够，可以用腿去加强。当然不是你随时就这样下来。那其实现在的套带的设计，大概都快10年前就有所谓的 full rest， 这个有的人就有了。这个设计其实Dick以前在台北会的那个部落格贴了一篇文章。它这跟加速器不是同一个东西吗？不是。你这样有失你师姐的身份跟体面。它有2个就这个是所谓的 full rest， 它是没有行程的，它调好就是固定的，加速器是可以挂在伞上面，它有行程。这个东西它在设计上Dick他那时候贴一篇文章，一个日本人他们弄的，他这个设计是这样，就是说你去看他的这些带子有没有，他在套带的设计里面当你踩一边的时候，你踩一边的时候，它会让你的套带里面的2条带子拉住，然后会联动到那个主题带的部分，会让你更容易下去。你讲的这个应该是船型套带吗？没有，不是吗？有些套带它不是船型的，也有这个设计。是有这个。休息踏板。那个军的套带的话，军有，军国兔有没有忘记？军狗对啊。然后像底层那个你的套带好像也有。军狗有。对啊。它那个是它这个设计上就是方便你做重心位移。当你要转右边的时候，先从右脚踩下去，会让你更容易的改变你的重心，你就不用那么用力，它也会改变过去。
它是有设计的，所以它设计这个不是让你会刚你轻松而已。右转踩右脚，左转踩左脚。那它的用意就是说，你踩下去的时候，你的套带会拉到那个更容易偏进去。其实你试2次就会有感觉。你都不要踩这个去压，跟踩的这个都去压，确实你重心改变更容易。要处理，推大飞机，然后大这个位置拉小，拉小才是一个小长方4点几位数。后来习惯。那地球那个照片弄不见，我跟你讲，再截出来，因为那个部落格文字还在，照片不见了。哦，他说下一次飞的时候自拍一张，他那个照片有。我觉得我好像有。应该是有啦。等一下可以拆顶层的倒带出来看。我有吗？啊？有啊。有吗？对啊，我看到他有啊，然后就把它把它夹在下面，没有拿出来用。没有，我把它收在旁边。对啊。它就在旁边。啊，这个其实有几个用处，我觉得蛮好用的。第一个，你如果长度调的合适的话，你一踏其实你会屁股就差不多在合适的位置。再来就是转弯的时候，重心位也很好用。所以这个东西其实我觉得它设计还是有它的道理。当然有一些比较初阶的套带是没有这个设计的，那你有这个以后，你就不用再翘大腿了，你那个挪大腿那个是你没有这个东西的时候，你有这个东西的时候，其实你的大腿，另外就是，不过这不冲突啦，因为你是这样子嘛，你是右转踩右侧嘛，对不对？那你重心是把大腿左边挪过来，真的要用还是可以啊，一般我用了这个之后，其实我不太需要再去挪大腿的位置，那这个只是帮助你更容易。那更省力，你就有更多的体力去应付飞行的状况。那所以说重心位移它的就是这个跟上面那个改变那个大腿的位置，那个其实是类似的，那只是说这个是更好的设计，它不是每个套带都有。那在重心位移的时候，其实转弯就可以用。这样讲，其实你转弯的时候就会用到，都不用刹车你也可以转弯。其实，在上 SIV 的时候，它训练你做摆荡，你都不用带刹车，摆荡就可以摆到快水平，只要时机点对，都不要带刹车，就改重心就好，就左右移来移去。另外一个很重要就是那个 prepping， 这个知道这个东西的举手。就是那个资质吗？不是。哦，教练我没有教我。应该侧滑行吧？侧滑行，就是说解一下。带一边刹车，压力会被重心。这个其实我很少用啊，因为后来踩加速器。就是说，其实有时候我们遇到顶风状况比较大的时候，是可以用侧滑行的方式的。就是说怎么做？你可以带一边刹车嘛，然后重心压反边嘛。这时候你的伞会提起边，但是它还是可以执行，在一个合适的位置上的话，量合适，两边平衡的时候，它就会变成一个侧面，那它的受风面比较小，就会达到多一点的前进速度。那这个其实这个时候我其实很少拿它做顶风，反而贴山飞行的时候比较常用。贴山飞行的时候曾经看过个资料，为什么贴山飞行的时候要这样用？贴山飞行是怎么飞？这跟400没有关系啊，贴着山就弯头山左去右回也要这样飞啊。这个贴山飞行，其实我那时候看一个文章，我觉得蛮有道理，就是说，我们贴山都怎么飞？其实山脚要在你的右边，对不对？那其实你应该贴着山的时候，你应该就是用 flapping 的方式在飞，你的重心要在山的外侧，然后你带一滴的刹车去平衡它，但是你重心不用说整个压下去，是一点点。那它的理由是什么？他是说假如你遇到乱流被打，你的重心是在偏外侧的位置。你比较不会喷向山里面，要出来的。就是说，你假设右边被打，不管什么原因，但是你是重心是在面山的外侧，会提高那个安全性。那你不要说压到说提起点，也不需要。那就是我还是习惯性会挪一点点重心在外侧。那只要不是在平的位置，其实就有差。如果你是外侧被打的话，你本来你要转回去撞山，要转多少？270度嘛，要转很大。如果这270度你还控不住，那就是你有问题。如果你是内侧被打，你要被打到喷回去面对它，因为你重心已经偏一边了，相对会在哪里？所以在这个时候，它的这个就是重心的使用就会
所以我只是贴上的时候都会这样做，就稍微偏一点点，当然也不会偏到整个变掉，但是会习惯性的有一点点这样子。那如果有需要，会带一点点内侧刹车把它拼这样，其实这时候就会有一点 craving 的状态。所以就是说，外侧不是右，外侧山的外侧。身体往山在这，身体要往这。对啊。那手呢？你刹车就要保持一点点，让它可以直行。两边都要保持，只要哪一边？这边。教一下，老师，教一下。以那个模拟车为山。假设这个是山的话，你可能是这样飞嘛，对不对？哦。对吧？本来嘛。你重心稍微向外的时候，它会稍微向外转一点，所以内侧带一滴滴去平衡它就好。如果你没有，它可能就会变成稍微这样子，有点侧的过去。所以你有意外状况的时候，你这边夹了，因为你要多走一点嘛，而且你重心在外侧嘛，比较安全嘛。你在这边夹了，你要转到撞山，你要再转很多。其实这过程你是可以控制住的，提高一点安全性。因为你的重心，但是你不是说我这时候就是这样，不是，就是一点点，稍微的，因为你的其实你如果你都不要用刹车，试着去用重心位移去控制你的伞，你会发现其实它可以做到的事情很多。然后像我一上 SIV 的时候，我才发现说，其实even你被打夹叶了，你只要重心改变一点点，其实你的伞就回来了。对啊，就是你可能你会觉得说，哇这么大，你要带多少刹车？可是其实你重心只要你还不用朝反方向，你只要坐直，它其实自己就差很多。就是其实重心的使用在整个飞行伞的控制上是非常重要的。它只是因为它的感觉会比较细一点，教练不好跟你讲，所以你就自己去体会。就是说这个教练要怎么教，把这个方式告诉你，然后但是你可以自己去体会一下那个重心位移的使用在飞行的过程里面的状况。那更细致的还有很多嘛，比如说盘气流的时候的微调。你盘气流的时候，其实没有人规定你一定要带刹车啊。其实有的时候，让你感觉你要转进去的时候，或是气流被推出来的时候，你改变重心压进去就可以了。你可能用刹车不是不好，但是刹车比起重心位移来讲，我觉得它会让伞减速。我还是习惯那个重心多用一点。那夹翼的文伞是这样子嘛，就是回到刚刚那个观念，就是说。其实当你的伞一个是那个单边大夹翼，单边大夹翼其实你靠刹车可以把它停住，对吧？你一边夹下来的时候盖刹车，它会保持直行。其实我那时候在 SIV 的时候是超上限的，但我觉得只要不是下线的伞，应该都还是可以。你不要用刹车，你把重心硬压过去，应该会。然后每一顶伞跟你的配重是有差别，可是你可以透过重心的位移，其实就达到让它稳下来的效果。小庄那个事故影片大家都看过嘛？其实它的重心就在垮的那一侧，它完全没有试着去把它移回来。如果有，我不敢说它一定会安全，但是至少几率跟那个状况会好很多。就是说，其实你要一直随时的去练习用刹车、用重心位移去控制你的伞，你要做成习惯，做成本能。然后这时候你遇到状况的时候，你要想到说，好，我要把我的伞怎么样？透过什么？我不喜欢透过刹车是这样子，伞越高阶就越不能飞太慢。其实飞行伞是个运动的东西啊，太慢会失速，对不对？所以飞越慢其实越危险。坦白讲，以前人家跟我讲，速度就是生命，高度就是力量。真的啊，你要有速度嘛，不然就失速啦。你有高度去哪都可以啊，对不对？速度就是生命，真的。你要有速度那不是说那飞伞搞速嘛，不像车嘛，不会超速嘛。你有加速器踩到底也就50-60而已，不会快到你控制不了啊。当然加速器的使用以后再说啦。那其实你应该尽量的是想着让自己飞快一点，就是说，所以在我后来飞行的习惯里面，变成说，能够的话，我都不要去使用刹车，尽量，就是重心先，然后才去刹车，这样我的闪速会快一点，要减低那个事故的几率。其实很多人在空中说他遇到被乱流打了以后遇到多大的事情，我看过几段影片，其实他就是被打了以后一边垮了嘛，另外一边带太多就变不死了。说一句难听话就是自己搞的，就是像小庄那个
你如果外侧刹车要带嘛，你带太多它就负石头，负石头它那个高度下来就不是说再见了，就是也是很惨的。所以它其实重心位移先，它可能重心位移再带一点刹车，它也许不至于到它会转像它180度，它可能偏一下等等。那你要各种方法去控制你的手，然后重心我觉得是个很重要的。那我们这个练习，重心有个好处啦，刹车拉太多会失速，我还没听过重心压太多出事。做重心位移的练习的时候，也有一个坏处啦，就是其实大家都比较少运动到腰，坦白讲。真的，你去试动运动，你发现哦，对吧？也有高深会，因为我们的日常生活的工作里面很少让身体这样子左右转，很少啊。你除非是，这起来体力活，对不对？那你讲体力活，因为现在大家的工作形态都不是这样嘛，所以你的左右的这个会不太灵巧。所以那时候在家里看电视，自己这样摇来摇去，要练习。抱歉，我可以提一个问题吗？其实因为我常做重心位移，因为我不喜欢那个降高度，重心位移可以不用降，不会降高度，所以我常做。但是有一个问题是，拉那个刹车绳，因为我们会习惯，因为重心位移那就要偏身体，然后我们会拉那个旁边那个主题带。那主题带干嘛？就是因为会身体要左右，而且有时候请要请很多。扶着主题带。对，扶着主题带，应该这样讲吗？还是应该是带着刹车？扶着主题带，我个人认为会增加风险。重心位移不是说你一定要压到没有重心才去补刹车，其实跟开车一样就是就跟你刚才讲骑摩托车好，骑摩托车也是有重心的问题，对不对？你龙头转多少，重心压多少，不是说你重心压到不行才转龙头，没有这样。那你那个问题我会是这样讨论，就是说，其实你可以不用压那么多，因为你要换什么？重心位移有一个缺点，就是其实它还是比较难摆回来，对吧？对。那你一个合适的量就好了，你犯不着说，其实我的好朋友大鹏就是那个救我救到像遇难那个人，他重心位移就用很大，他都是劈到整个人不行才在。好像快要掉下去。对，其实我就觉得不需要。重心位移其实你不用说用到底。那如果说像因为你重心位移像就是要转弯的时候，你就需要重心位移。其实对，但是其实转弯等一下会讲到，你那个转弯的那个角度建立了以后，其实你是一个在甩动的过程，那个过程其实你是很稳定的。然后拉主题带的风险，我觉得我都强烈不建议拉主题带，为什么？因为人的本能是遇到状况的时候是会手会。对他们讲 do something 嘛，你做点事情，你的手中到雨上，你就会主动对。老头他在普里的起飞场起飞被打半箭，然后他那时候就光呀，然后他可能是在做套带，他自己讲不清楚。那个影片我看，他很明显就是因为他拉着主题带，可能他在做套带或怎么样，结果那时候正好夹下来，我不一定要脱了。所以你扶着主题带。其实没什么好处啦，我只能这样讲。就是只是让身体稳一点，然后左右。不需要你有刹车啊。可是刹车的那个腰力要很强，就这样拉着，然后还要左右。你看电视就可以开始左右摇。腰力要很强，我每次下来都好酸哦。所以你要踩那个腿带啊。对啊。要踩。你是说，我有套带啊？不是，套带有那个刚那个 full race 应该是有。应该没有，那是轻型套带。那个有吗？那如果没有的话，你就那个应该这样讲你如果重心压太过的坏处就是，当你要换方向的时候，或是挪回来的时候，会你就没力气过去了，怎么会有力气回来？你会让你更那个嘛？所以你在你控制的做范围里面，你多压一点，但不要让你拿回来，然后剩下补刹车。就是不是用到完不是说你一定要压到不能压再补刹车，就是你自己有一个smooth的感觉，对不对？压不过去我就带刹车。对，就是说你压太多不好回来的时候，你下次不要压那么多。那个转弯的感觉就是一个顺的进去这样子。没有规定要压多少。那个其实就是你自己，就是但不要多到你不好回来这样子。